有一个很好的消息告诉你，不用手沾个奴隶吧，但是印度沾的，什么不一样呢？跟外面很没得买的，有快有好吃，有公斤，就外面可能你不敢吃，我煮出来的东西你一定敢吃，还有很快达人来的。那你看我准备烧红那个锅子，结果还不沾锅来的，咁啊烧红了啦，OK。咁然后呢，啊烧红了，咁我撒点油啦 ，OK， 撒点油啦，啊得，留着那油慢慢滚，滚，看一下那度，我的冰厨啊，我呢就刚刚买了一个啊，它叫印度三饼，系印度人嗰种饼嚟嘅，印度三饼。我煮这个人都是没有跟你们分享的，就是我是一种达人的方式煮出来的，很快很干净，是外面没得买我那个方法的，是我自己 decide 想出来的。为什么它很快，还有煮出的东西很好吃，又不会浪费很多的我点开那包东西先，以前我一个现在不要了，慢慢来啊，你要将那个剪开。其实那种东西呢，如果你在外面太久的时间，它会融了。那么你整片拿出来没关系，嘿嘿，我有方法了。以前找不到，我现在懂了。那么然后呢，那个盘子放多两条衣服，给它保温，不给它容易解温。一冻了呢，它就很麻烦的了。我拿多几条布，真的要。因为它很溶解，容易粘住那些东西不得啊，那印度煎饼啊，我现在拿一个先，拿一个一个，拿，然后哎，我的锅子很红了，一火没关系，可以，拿一个印度煎饼 ，OK， 很容易。今晚我准备两个盖了，准备两个盖，那个盖呢，有个冻的最厚的了，其他有种气体流出来 ，OK， 把它放下去。你算时间多少时间？你要算啦 ，Kitty。然后又放多一个片片啦，一共放两个盖。咁然后留到它慢慢蒸，蒸大概几多个 minute？ Kitty， 要几多个 minute？ 跟住要几多分钟？嗯。只是 Kitty 一个有多少分钟？你 Kitty 影咯。啊，好啦，晒一个，如果不记得嘅没关系，晒一个。因为我很重要，每一个努力达达用多少时间，一定要告诉人家，就知道是达人来的。这个，那为什么这样？其实很快的，我停下了几分钟了，真的很快的。那拿起布，哇，太过多了，来，鼓起来了。OK， 我不要停，很快，时间太久了，你控制很好的时间，算好给我啊。OK， 大概差不多。OK。我不可以穿到黑的，没得吃了，没得吃了，刚刚好了，你看，很快很快 ，OK， 拨一边，给啲油走出来 ，OK， 烘一边，没关系，我过来，我拿那个，另外拿多个露地巴达 ，OK， 又开始我另外一个针了，也快，为什么？它很容易弄了黑的，就浪费你跟我的时间，这个太过久了。不可以，很黑了，可以可以，勉强可以吃 ，OK。你控制的时间，我点的火很大的，你可以收小一点，收小一点点，没关系。太过大的，你缩小一点点，小火也沾不到出来，你火你控制得很好，因为每个炉还不一样的，所以平常呢，这个没有沾好，沾好呢，它就会红起来的嘛。很快的几分钟我就，你有没有算到多少时间？你帮我算啦，你帮我算时间啦，算不算到啊？那可能那个不够油，对，那个不够油，那个不够油，够个油呢，它就红起来的了，没关系，给点耐心我们 ，OK。你看那个真的好美啊，你看一下，拿来揪一下，对不对？要多少时间？你一定要帮我算的。
过了，一过弄了了，没关系。我可能今天做给你们看有点紧张了，如果我不紧张的小烘焙是很好的。那这个拱起来了 ，OK， 拱起来。放那边 ，OK， 来，你第三个，你烘焙时间哇，我几个钟连啦 ，OK， 十五秒啊，大概。你控制时间啦，多少时间？啊，放下去。啊，呢个一个盖，啊，两个盖，两个盖，放平了，平比较好，放平了。啊 ，OK。我怕它漏了，我看一下先。啊，没问题，你看，你看，好美啊！十五秒。好美，好美 ，OK， 不要紧，继续，继续。因为我煮东西跟别的东西不一样，所以我想到这个方法是最安全、最干净的了，最卫生的、最好吃的了，没有什么方法好过它的了。OK， 你照一下啊，那个没有怎么弄了，因为烘焙的烘焙的很啊，烘焙的很好，烘焙的很好。OK， 再来。对来 ，OK， 慢慢来，慢慢来，多点油它不会这么黑。因为我以前听到一个婆婆 auntie 对告诉她的孙，她在外面想吃了点麻蛋，后来她的阿婆对她说：“你敢吃外面的嘛？为什么？你看个印度人，抹大便，屙完大便，然后用个手来抹个屁股。”你看，你敢吃吗？后来他的酸不敢吃了，所以我用那个方法最好的了。那那个做得来的时间控制不好了，没关系，我慢慢来，弄呀弄的好，黑呀黑呀好吃啊，那个不黑呀不黑的好吃，没关系啊，来 ，OK， 你控制得很好的，因为不好的它就会黑了啊，变成不好吃了哈。你控制得很好，其实没问题的，还可以解决那个问题的。每个给你们，很好看。OK， 我不要浪费时间了，煎多几个呢，我停止。我不方便怎么煎我的时间了。那个放下去，还有够油的，沾多点油，为什么怕它黑了？因为正常蘸料都把它是很多油的，你们不觉得的？因为印度人就用的手来蘸，我觉得比较不卫生。为什么那度包铁布呢？就是神前王的发明的聪明的东西，因为那度很烧很红，因为我的速度很快，不会慢吞吞。那这个手不要，那这个你就来可以了，慢慢拱起来了 ，OK。那就是用我的手怎么走来走去，跟那度个炉很热的够温的，不可能。留得它，哇，真的很热很秀的 ，OK， 我控制得很好，没，啊，一点点就够了嘛，等一下又弄了黑了了，没得吃了 ，OK， 可以可以可以，我已经煮惯了了，所以我控制得很好的，这给他们看都不，不可能哇，真的我都可以称自己赞自己啦，达人啦，就是这样咯 ，OK， 来最来到盖住的，哎，最拿了 ，OK。我最拿了 ，OK， 最拿又放上。真的，我觉得那个方法呢，为什么这么好呢？主要它干净卫生，不会用的手沾到，还有它比我这个方法最快最快，因为用很快的速度。你看，我一点点的时间沾了这么多个出来了。所以我也怕那个黑了了，我知道它怕味了。OK， 啊，真快快点，快点，马上有黑点没得吃了。那你看，啊，对不对？啊，你看一个大概多少时间？你帮我算好哈。十五秒这样。啊哈哈哈，很快很快，真的很快，那、很美。结果真的 number one。十到十五秒。哎，结果真的 number one， 你看，拱起来就可以吃个了。啊，真的好美，好美啊 ！OK， 啊，我 OK， 不浪费你们的时间了。那我经过多少时间蒸了几个？大概多少时间？有十五秒算起来。
你接鸟六个，啊，六个，大概一分钟三十秒，一分钟三十秒，你们说算不算是一个达人呢？我真的又干净又卫生又省时间，我相信我第一人呢，精印度精饼的第一人呢，对不对？哈，下次有好的知识就要跟你们分享，谢谢你们哈，给一个赞了啦哈，拜拜。